走票来，右手船，会做饭的男人最心寒。大家好，我是面，我又来了。美蛙鱼头风靡大街小巷哈，今天教你们做个家庭版的美蛙鱼头，油蛙入味，鱼头鲜嫩。开干，准备三斤美蛙，一个花篮，清洗发财。今天都没买到正宗的梅蛙哈，这是牛蛙，只是小过一点。梅蛙的外表是青绿色哈，而牛蛙的外表就是麻中带青。花篮去头哈，我把它来做酸菜鱼，再把鱼头劈开，去掉黑膜，再改点花刀方便入味。梅蛙的腿上改点扣扣，这个也是入味的关键哈。再把娃娃牛头腌制哈，盐巴、葱姜、胡椒粉、料沟，抓拌均匀。再放少量红薯淀粉，给它上一锅姜啊，这样更嫩哈。不能挂多了，要混汤，腌制20分钟。再准备点配料，米食三件套，葱姜蒜，全部切颗颗。再切点泡椒。再来两个火料，再切点芹菜，一碗干海椒，一把花椒。阿刚点火，要点开干。烧油，再加点猪油，六成油温下入炒料，放点豆瓣酱、香辣酱、辣椒灰，锅边上淋入料酒哈，激发香味。加入清水一瓢，水开干5分钟后下入鱼头，美蛙，这个时候叫牛蛙比较合适啊。再放点白糖精、胡椒粉调味，大概烧个15分钟左右哈，盖上烧几分钟，再放入芹菜，这个样子就可以起锅了啦。还烫了点红薯粉垫底，打入花椒还加酱油，再点缀两根香菜，再一份家庭版的美蛙鱼头送给你们。来呀，阿光亲儿，要得很啊！先弄个娃娃嘛，娃娃从油里面供一下，哦，吃起来过瘾。还打了个碟哈，蒜末、香油，还有这个葱花哈，然后加点原汤。哎呀，心口水畅流。来好不好？要了，好不好吃？非常的入味啊！但是不改口味的话，就很难入味啊。我这个味道已经超越了这个馆子里面的味道哈，重点是吃了还不得拉稀。干嘛啊，好吗？吃完还会烫菜啊，下面还分条问，我今天你们煮吃的来宽本臭龙，好吃的牛蛙面吗？来那我臭龙好吃的，看我阿翁实力捧场哈。把这个粉吃一下，哎呦，你怎么懂的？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，如果喜欢我，请互动，提醒观众们，我是阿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了个拜。